地啊，大江地，你的母亲站门客，出口咧由南转向西。早期溪流阁无规格，互人搬厝阁是乌白洗。伫大港文化中心形容树下吟诗，全国地友理长王金秋，甲对大港的心情变作诗歌。伊20冬以来参与大港文化运动，以台语文诗文编印公顷彩虹诗集。生在战乱毋着时，男女有别无时机。学徒坎坷难得去，相恶路远几千里。以台语讲出我的学习路。今年80几岁有爱子阿嬷，借由过往的记忆，以台语形式陆续完成诗文创作，非常无简单。左厝风来乱，大家合力甲伊翻。花砖阿嬷吹，花鸟搁再重新画。大港学生知，学了恁有够厉害。祖先勤俭有留份，才会出着好子孙。阮有听恁的交代，骨力拍拼认真在。伫大港这块土地生活，台南社区大学大港分校师生收集平常时所创作的诗歌，编成土地诗歌诗集。以文学缅怀大港先民的辛劳，同时举办土地诗歌节，作为大港见证200冬的礼赞。咱大港文化，毋是讲咱有硬体尔，是咱有一个文学，咱有一个这个社区博物馆的营造，有一种文学的生活，有一种博物馆的生活，有咱国家立的生活，会当来营造美丽美好的未来。活动当中也会准备大港的树木花叶，印伫咧树根仔顶面，搁写着家己创作的诗歌，留下纪念。诗集也将送予大港中小学，作为本土教育教材，推广本土语言。台南新闻顺怀采访报道。